来看这个抢救现场，地点是高雄市。这名男子在上午呢出门忘了带钥匙，被反锁在屋外，结果他异想天开，从顶楼阳台一路爬到了住处的冷气窗，最后上不去下不来，就这样被卡在四楼。而路过民众看到了，立刻报警，消防队也出动了云梯车。在下来之后，他说他以前是特种部队。上半身赤裸，只穿着一条四角裤的男子就坐在四层楼高的冷气窗上，惊险万分，让人看了冷汗直冒。男子还不时地望天，像是在对天呼喊，何时才有人来救他？危险吗？那唔好危险，你大看冷气窗，我多坐冷气窗顶面，啊，嘛唔知影哪爬去啊。消防队员紧急出动云梯车，将男子抢救到地面上。这时男子的表情明显松了口气，原来他是因为忘了带钥匙被反锁在屋外，竟然异想天开，想从顶楼阳台爬窗进屋，没想到反而卡在冷气窗上下不来。他说他是特种部队，他说他以前也曾经用过这种方式，就是说忘了带钥匙，然后回到他自己的屋内，然后经我们调查，他是的确是住在那一栋大楼里面。幸好有民众正好路过，看到这么惊险的一幕，打电话报警，不然男子不知道得被困在四楼高的冷气窗上多久。但消防队也呼吁民众，忘了带钥匙，请锁匠来就好，下回可别再做这种危险举动了。中天新闻刘启文、王月芳高雄报道。